昨日中午12时许，本辖文昌街发生疑似一名精神状态不佳的男子尾随路人的情事，本分局板桥所获报后，立即派员到场查处。他做了什么？我刚才走在路上的时候，他突然把我离开了。你到底有什么问题啊？你现在是想怎样啦？你可不可以离开？警方到场后发现，该男子尚无构成危害，且报案民众也不愿提告追究，仅希望警方加强巡逻，以为安全。那、怎么样？你把人家叫过来干嘛？我不敢叫啊！口罩戴好啦！我不敢叫、啊。讲几次，口罩戴好啦！各位离开啦！你不要在这边乱好不好？不要浪费时间好不好？各位离开。警方随即抄登该名男子资料，并严厉告诫后，请其离去，并加强针对案发处周遭增设巡逻箱及加强巡逻，防治不法犯罪行为。